功能是没有问题，我说一下这个瑕疵，是因为它断了，它这个三轮车的这个架子和这个后边的这个地方是断，整个都是断掉的，然后就缺少一块塑料嘛，这个地方，然后本来螺丝在这个位置的，然后因为它这一块是没有东西填充了，我就自己想了个办法，从侧面把它螺丝改到侧面，然后打了个孔进去的，把里边固定住，完全没有问题。但是我是纯手去拧的，然后这个螺丝是有点平口的，不好使劲，所以导致我现在就嵌住了一点点，中间有一个大空隙，这个地方有一点歪，要是有电钻的话呲一下就进去了，然后把这个地方整个的给打死，然后这个地方就整个的固定死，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，就除了这个地方瑕疵断这一块，就是美观上有影响，功能什么的都是没有问题的，就比较可惜呀。